警方来到迷你仓储搜证，果然找到大批现钞。这名肖姓保全把偷来的赃款900万元、300万先拿去还债，其余600万分别藏在两处个人仓库、租屋处和女友家里。还有吗？报警啊！还有，在那个黑色袋子后面，大黑色袋子，这整包是我的衣服。嫌犯在豪宅社区担任保全，利用职务之便拿到被害人家里钥匙，趁屋主不在家大胆行窃。得手后还在电梯内开心比耶。士林警分局获报调阅监视器，认定肖姓男子设有重嫌。在那个被屋主外出之际，然后到那个房子里面查看，他发现这个屋子里面的更衣室的抽屉里面有一个纸箱，里面存有大量的现金哦。那肖姓保全于是先谋生这个犯意了。嫌犯自称2018年曾担任志愿役军官，因为积欠债务遭到汰除，今年1月才到豪宅担任保全，发现屋主在家中藏有大量现金，才铤而走险。士林分局呼吁民众钱不露白，财不离身，家里大笔现金应存放在保险箱，才能避免不孝人士觊觎，降低失窃风险。记者游祥廷台北采访报道。